来捌主第一节，来恩主交托心内事，偌久毋捌来亲近主。人情世事变化难预料，过去现在将来主无变。来求主同齐陪同担，减通毋捌体贴的主。东西南北参杂歹料理，过去现在将来主排比。来请主做伙行天路，莫阁毋捌运费的主。前后左右境况多变化，过去现在将来主看顾。来恩主求主大能力。第四节，来望主赏赐大能力，袂使毋捌权能的主。安稳精进无定，爱警醒。过去现在将来主同在。